夜足，前踪赛夜飞，穿房月急阵砸雷。练就一双飞毛腿江湖，人称赛毛遂。是我与周应龙打赌，三日之内到他的九龙玉杯，急速走走也。年近花甲陈钢枪，为三国身遭落网，九龙杯定要到我手，再见。紫霞庄脚步苍茫，哪怕枪高手。